香港民众以快闪方式在中环遮打花园集会，抗议警方滥用暴力。声援公开身份指责警方性暴力的香港中文大学学生吴傲雪，示威者周易认为他这样做很有勇气。I think she's really brave for coming out to speak. 现在真的有人可以站出来作证，所以我觉得政府和政界人士应该采取行动，他们现在不再有任何借口了。在11日的集会上，退休人士秦先生说，他相信吴傲雪说的是事实。警察的暴力完全没有改到。警察的暴力完全没有改，火上加油。现在加上蒙面法，政府现在是在包庇警察，因为警察没有人管，用很多的暴力打到那些人骨折。而在地铁车站里面死了人也不承认，全部的暴力都不承认。3万多人，大部分都是黑警。对于中文大学学生吴傲雪的指控，香港警方表示非常重视，并且承诺要进行调查。另外，反送中抗议活动以来，已经有2379人被捕。其中1/3的人年龄低于18岁，示威者周易认为，年轻人被当作逮捕的目标。你看，参加集会的年轻人并没有这么大的比例，这么多人被捕是因为警方把他们当作了目标。香港警方是否存在滥用暴力的现象？这么多年轻人被捕意味着什么？请继续收看美国之音的《香港风云》特别报道。